毛毛雨，哇！看我老公今天好帅。好冷。今天是初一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！我们家也准备放烟花和鞭炮了。现在天已经亮了，但是炮竹和那个烟花的那个声响还是没有停过，好热闹，超级的热闹！初一早上真的是睡都睡不着的，太热闹了。有威力，为什么过年就要放鞭炮和烟花？这个是有讲究的。那个以前不是说有什么刺猬王呀那种野兽啊，就是那种怪兽，到那个家里面来捉人，捉那个人来吃，捉小孩来吃。然后有一次人家就放那个竹炮，就是在那里。砰一声响，那天那个人吓到，那个妖怪吓走了，也是吓走了，他就说，哎，为了不让他来，就整天晚上就梆梆梆梆的放，结果就再也没来过了，所以说人家就流行了这个规矩，所以说叫年庆祝，就是说，慢慢的隐蔽成这个样了。早上喝杯茶。